您用股份换取琉璃钻的事情引起了不小的风波，各方面都很关注，已经有不少人打听到我这儿了。我现在实在是没法应付了。应付不了就不用应付，该说的话，该透露的消息，我明天自然会透露。好的，董事长，那我马上就去处理。 小青，你找我有事儿啊？啊，Jackie，我就是想问一下，你现在是和新妍在一起了吗？没有啊，我们就是好朋友啊。啊，那你一定是喜欢他的对吧？我能感觉得到。那既然我知道你一定是喜欢他的，可是我问过新妍，他根本就不喜欢你的呀。我觉得。 既然不喜欢一个人，为什么还要接受他所有的好呢？这样是不对的。小青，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对新妍有误解，而且我不想听到你这么说的。我跟新妍在加拿大的时候就认识，而且我们共同经历过一段美好的时光，我们有相同的价值观，其实我们就像亲人一样。你们不一样的。 我觉得你们一点都不一样，不管是价值观还是世界观，以我对你的了解，你想要的生活是那种幸福安稳的小日子，而顾夕颜她想要的是成功，是权利，她的野心根本就不是你能估计的。我觉得追求所谓的成功没问题啊，但是还有很多比成功还要重要的东西，比如亲情、友情，还有人与人之间的信任。 Jackie，我，小青，我先回去工作了。Jackie，你究竟明不明白我对你的心意啊？ Song老，这是我们公司法务部拟好的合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就麻烦您签个字吧。可以。谢谢宋老。不客气。再见。 李卓然把我找过去，让我明天筹备一场发布会。什么发布会？我猜应该是跟琉璃钻有关，但具体他跟宋城谈到什么程度，我不清楚。合同已经签了，而且还不是独家。李卓然这次可是吃了个闷亏呀。 林总，好久不见，好久不见了，请坐，请坐。好。哎，我呢最近有点怕生意，我跟李卓然的这个过节呢，完全不会影响到我们俩的关系。虽然现在外面说，哎，说什么都有，但是我还是相信唐婉容不会看错人。谢谢您对我的信任，同时，也谢谢您惦记着唐老师。应该的。 你今天来是也为这个？哎呀，您是明白人，我就打个天窗说亮话了。自从唐老师去世以后，李卓然把持着公司，我独木难支。
仅仅靠着以望品牌苦苦支撑。这个李卓然是一个不见兔子不撒鹰的主，这次抛出这么大的赌本，我一直怀疑他别有所图，但是我万万没想到他把您老给调出来了。宋老师，我想问您一个问题。请问。您别介意啊。嗯。这琉璃钻真的是您的手艺吗？怎么，难道你想看我现场操作？不是我不相信您啊，你也知道我当年跟随唐总左右，对琉璃钻的前世今生我了如指掌。在这个世界上见过唐总制作琉璃钻的人不超过三个，但是这之中不包括您啊。林总啊，有关于这个琉璃钻的工艺的来历呢，是我不能跟你详细说明，但是有一句话我可以堂堂正正的说，我不可能做出对不起唐婉容的事。那么最近呢，李卓然呢曾经要求我把这个工艺的这个授权给他，我拒绝了，我坚持要卖给东辰，而且不能卖给独家。我这样做就希望能够平衡一下李卓然的做法。唉，也算是我为唐婉容老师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吧。我明白了，我有个建议啊。既然您把琉璃钻的工艺授权给了东辰，那么以李卓然的性格，这次被割了这么大一块肉，他一定会在最短的时间内加倍赚回。在这种情况下，就难保当年的事情不会重演啊。你说当年的事情，就是那件他挂羊头卖狗肉那个卑劣行为，就是这个。哎呀，我怎么没想到呢？我应该防着点儿。哎，李卓然这混蛋呢，为了钱呢，什么事儿他都会笑眯眯地干出来。我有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您既可以拿到李卓然的股权，又可以保住您的名声。请说。您看啊，既然您给李卓然的授权不是独家的，那您完全可以和我和以望再签一个同样的授权，我保证。每一颗琉璃钻作品都打上您的名字，来维护您的职业尊严。可是我不明白啊，我既然卖给东辰了，不就等于卖给你了吗？哎，您是有所不知啊，以望虽然是东辰旗下的子品牌，但是生产、经营、销售全都独立核算，由我全权负责。李卓然为了打压我，处处刁难以望。您把这个授权给了东辰，李卓然是绝对不会交给以望品牌的。没关系，我的这个想法您可以慢慢的考虑。明白，但我现在就可以答复你。您说。林总啊，现代匠人的精神在生意人里面是越来越少了，是吧？可是我相信你，我所有的名声交给你了，谢谢你，宋老师。还有一件事，我想跟您谈一谈。啥事儿？我想收购您手中2%的股权。嗯，这个我不能卖啊。你看啊，这个股权在您手中没有什么用，不如折现给我。不是林总，这里面有些细节是我不能说清楚啊，但是请你相信我，我是有理由的。好。既然这样，我就不强求了。咱们合作的合同拟好之后，我让助理给您送来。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就按他说的做，认认真真的准备这场发布会，越正规越好。为什么？难道你想眼睁睁看着李卓然和宋城达成这个合作？你就按我说的做吧，好吗？这都是按你之前爱吃的点子，那还缺点什么再讲啊。够了，来。恢复怎么样？还疼吗？不疼了，早好了。
最近跟顾星言相处怎么样？还那样呗。我这八字已经有一撇了，起码有一个目标。还倒是你，什么时候给我找一嫂子呀？等我先收拾好了东陈的旧山河，海燕和清物归原主了之后，再考虑这事儿。开始发现你跟顾星言才是一家人，他也说把心中的夙愿了了，再谈感情这事儿。哦，是吗？他有什么心愿跟你说吗？没有，我等他亲口告诉我。再说了，我什么时候才能把你这个又当爹又当妈的老大哥介绍给他呀？哎，我看着很老，看上去倒没那么老，就是岁数有点不小了。少废话啊，赶紧吃。喂，宋老师。那星言，大半夜的，本来不想折腾你的，但是有一件事情呢，我思前想后，还是觉得应该跟你说一下。今天林毅来找我，他希望我把授权给东辰的同时，也能够授权给伊旺。那你知道的，李卓然呢，我以前上过他的当，这个人是贪得无厌，没有底线的。如果他把他以前那一套挂羊头卖狗肉的事情再拿出来的话，那我跟琉璃钻的名誉全部被他淹卖掉了。所以我又想一想，我觉得林毅这个人呢，还是挺值得信赖的，可以合作，所以我就答应他了。好，既然您已经答应了，就按照您的想法去做吧。好的。哦，另外啊，林毅今天还提出了，就是他希望能够收购我那2%的那个股份，我当然拒绝了。好，谢谢您。哦，那个谁，星燕，你的真实身份吧，我也猜出几分了啊。我的意思是说，东辰的水身、水魂，你要好好的照顾自己。谢谢您，宋老师。如果你有什么事情的话，就打这个电话联系我。好的，挂了。按您提示呢，我查了一下宋城的通话记录。怎么样？他最近通话单里啊，真的有一个号码频繁的出现。号码的主人是谁啊？那个我查不着了，它是一个虚拟的网络电话，我拨打过去啊，没人接听。我不相信，像宋城这种拥有琉璃钻手艺的匠人，就这么低调了10年。你再好好给我查查这号码，说不定是白西宁本人呢。我这就查。孟总监，我们东辰公司未来的趋势发展是什么样的？可以给我们讲一下吗？孟总监，咱们今天到底要公布什么消息啊？对啊，孟总监，这都等了一天了，发布会什么时候可以开始？可以给我们爆料一下吗？各位不用着急，你们想知道的答案呢，一会儿发布会开始之后，我们董事长会一一为各位揭晓。各位，李董来了，快进。走。李董，快去。请。各位同行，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今天是想向大家宣布一个重要的消息。消失了十几年的琉璃钻工艺，在中国第一珠宝匠人宋城先生的不懈努力下，终于出现了。接下来，东辰的顾星言工作室将会重磅推出一款以琉璃钻工艺为主打的核心产品，希望到时候各位帮忙多多宣传。当然，
我也会履行承诺，将我个人名下东辰2%的股份转让给宋老先生。宋老先生今后就是东辰的名誉董事。李董事长，据我所知，东辰的林总经理刚刚也发布了一条消息，以旺品牌下一季的产品正式主打琉璃钻。我的问题是，这件事情您是否知情呢？另外，您力推的新生代设计师顾星岩工作室和东辰的林总经理所主导的以旺品牌，都要在下一季推出以琉璃钻为主打的产品系列。那么，这是否是你们高层之间的同行业竞争呢？宋城先生，您作为工艺的持有者，是否参与了两方的活动呢？这是我们特别想了解的。林总经理来了。林总来了。林总来了。大家好，我是东辰珠宝的总经理林毅。首先，此次琉璃钻系列正好有力的粉碎了外界对东辰高层不和的传言。董事长李卓然先生用自己的股份交换琉璃钻工艺，正是为了发扬东辰的精神，来纪念已故的董事长唐婉玲女士。以旺和顾星岩设计师的 DNZ 都选择琉璃钻作为下一季的主打产品，正是为了向唐婉玲女士致敬。因此，我要代表东辰的旧部以及东辰现有的员工，向李卓然先生个人做出的贡献和付出表示感谢。董事长，您找我？我都不知道你平时在做什么。我听说人家林毅的助理经常能从助理联盟获得一些重要的信息，你呢？你对这些情况毫无所知吗？我真的没发现什么端倪啊。董事长您别着急，我这就把宋城叫来问清楚。你傻呀，你问他有什么用？他能和我们说实话？我花了那么大血本，难道就是为了和林毅共享琉璃钻的使用权吗？董事长，其实我一直不太明白，您为什么要用2%的股权换琉璃钻的工艺呢？你以为钻石值钱？但比钻石更值钱的是故事。资本市场是需要讲故事，不管是琉璃钻，还是琉璃钻背后的人，本身是最好的素材。啊，算了算了，说了你也不明白。哦，那眼下的情形我们该怎么办啊？现在只能寄希望龚先生的工作室能给我争口气了。王安东呢？把他叫过来。王总监他不是被停职了吗？哎呀，你们这一群废物啊！要么被停职，没停职的，比停职还耽误事情。王安东停职了，那现在顾星岩工作室的财务工作由谁负责呢？财务部的一个新员工叫 Jacky。 马上安排这个人来见我。好的，董事长，这个我能很快安排好。你呀，也就只能做这些跑腿的工作了。董事长，其实我背地里一直在努力的做一些工作。有什么工作需要你背地里去努力啊？董事长，星岩，看新闻了吗？我跟你说，其中有一篇特别火，都10万加了。现在公司大家都在传，你要和林总打擂了。打擂？嗯，说你 PK 了班雅琪、Arena， 还有璀璨的 Lucy Lee 之后，就要跟林总对台。而且最有意思的是，大家都说这是你和东辰大 boss 的终极 PK。
喂，林总。喂。来董事长的办公室一趟，马上。董事长找我啊？好。董事长要见我。林总有事要跟我说。出发。林助理，你不是带我见董事长吗？董事长在里面等你。董事长好。这可是吧？虽然我们照面不多，但我对你是有印象的。董事长，请问您找我有什么事儿？听说你跟顾经理关系很好啊，是不是好奇我怎么知道的？别以为我每天坐在董事长的办公室里，公司的事什么都不知道。公司上上下下，我知道很多事。年轻人，别紧张，我们东城的工作氛围还是很轻松的。就算办公室恋情，也是正常的。谢谢董事长，不过我想您可能误会了，我跟顾经理只是好朋友。啊，好朋友？理解理解，现在的女孩子都是越来越强了，我们男人稍有懈怠就 hold 不住他们了。星妍现在是东城设计部的顶梁柱，所以你呢，也要有自己的事业。谢谢董事长关心。我愿意帮助你们这些年轻人，特别是站在起跑线上的你，但是能不能把握住，就看你自己了。我现在正在物色新的财务总监取代王远东，只要你把账目给我做好了，这个位置就是你的。另外有一个人会和你有工作的交集，我需要你帮我注意一下。请问这个人是谁？孟潇潇。妈，我有一种直觉，我离我的目标越来越近了。对不起啊，我没能按照您的心愿去过简简单单的生活，但是请您相信，我知道我在做什么。宝贝女儿，你知道妈妈这辈子最大的心愿是什么吗？你不是经常说想让东城走向国际吗？这就是你最大的愿望吧？不是，妈妈最大的愿望啊，就是希望你这辈子能够像现在这样，简单、善良、满足、幸幸福福、快快乐乐的过自己的生活，明白吗？嗯。那你知道我的愿望是什么吗？每天吃一颗棒棒糖，对不对？不对，我的愿望是想要快点长大，帮你工作，这样你就能快点下班，每天都和我一起吃饭，给我讲故事。妈向你保证啊，以后啊，争取每天晚上回来陪你吃晚饭。嗯。谁啊？林哲。来了。顺便来看看。来，坐。你来找我什么事儿啊？哎，林总找你有什么事儿？林总找我，哦，他就是下午跟我聊了一些关于工作上的事儿吧。那说到这儿，
董事长下午找你什么事儿啊？他跟我说了很多奇奇怪怪的话，还让我盯着孟潇潇，让我有什么情况就给他及时汇报。盯着孟潇潇？孟潇潇不是他的亲信吗？为什么要盯着他？我不太明白，但我觉得呀，可能是个信号，说明李卓然和孟潇潇并没有看上去那么和谐，反而是个契机。什么契机？孟潇潇背上叶小青盯着你呢吗？其实，在刚进公司的时候，孟潇潇给了我很多的帮助，还有指点。不知道从什么时候，他就开始对我有芥蒂了。星妍，我觉得你啊，不用考虑这些。芥蒂这事儿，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就生长出来了。时间不早了，你就早点休息呗，我还得回去破解加密文件呢。好的，辛苦啦。晚安，你不用送了。好，路上小心。拜拜。拜拜。中午你想吃什么外卖？我听见了。Everybody。怎么了？重大消息！重大消息啊！宋城要把他手里2%的股份卖了。卖了？为啥？哎，我说李明康，你都坐到这个位置上了，就别再做那些毛毛躁躁的八卦事儿，行不？我们最近这叶大设计师，好像变得沉稳了许多。笑什么笑？我成长速度快不行吗？废话少说，你都说了一半，别吊人胃口，赶紧说吧。言归正传啊，我跟你们说，这宋城其实对股份完全就没有兴趣，人家一心倾心于设计，所以想趁东辰实力尚存的时候，把手里这2%的股份全都卖了变现。变现？哎，要是我也尽快套现，那2%的股份卖了，至少能在上海买个2房1厅吧。哎呦我的天，你看你们那些嘴脸，你看看你们2房1厅就把你们惊讶成这样。芳芳，你画一个大的。大的，那3房2厅也有可能吧？3房2厅也挺多。芳芳，你的梦想太容易实现了，你对东城也太没有信心了。同志们，2%可是2%啊！买你10了。十套！妈呀！哇！10套！这要信你们去算算。喂，孟总监吗？我是小青。不是说过上班时间少联系吗？哦，不是，这不是有紧急情况吗？你说。我刚刚听李明康八卦说，宋城好像要把他所有的股份都抛售掉。消息可靠吗？李明康这人吧，虽然有些时候说话比较夸张一点，他说的八卦，后来每一条都被印证了。行嘞，我知道了。J.K. 我果然没有看错人，这个账目完成得很不错啊。谢谢董事长夸奖。除了工作室的账务工作，我交给你的另一项工作有没有什么进展啊？您是说孟总监那边？一切正常，他对销售的事儿也很尽心。不过我听说，听说什么了？他好像对切割大师手里的股份很感兴趣，而且还约了见面。我知道了，你去忙吧。进来。不是，有一位东城的总监来拜访您。宋总您好。
哦，你是？啊，我是东城的销售总监孟潇潇。您可能不太了解我，但是我对您呢已经是敬仰已久。坐。怎么样？什么事情啊？宋老，您如今声名傍身，还这么勤于技艺，真是令人钦佩。我知道您忙，所以今天呢也不会耽误您太长时间。那也好，你今天来找我什么事情就请直说吧。好，那我就直接讲了。我今天来是想要跟您商榷一下您手中那2%的股份。我知道您向来对于商界的纷争没有兴趣，我也愿意解您之忧。我希望您能将手中那2%的股份转给我，当然，价钱您来开。这东城的股份有这么金贵吗？为什么这么多人争啊抢啊的？您这话的意思是说，还有其他人想要买这些股份？我也不想耽误你的时间啊，我就直说了，我这2%的股份呢，我是不可能卖出去的。所以你要有什么事的话，你就先忙你的。宋老，不管对方愿意出多少，我都愿意再加一成，我还是希望您能够成全。年纪不大，魄力不小，令人敬佩。宋老，我希望您别怀疑我的诚意。我既然敢开这个价钱，我就一定付得起。不怀疑，不怀疑。但是抱歉，我也想重申一下，我的股份是不可能卖出去的，所以您请回吧。啊，罗伊，麻烦你帮我送客，对不起。万总监，您请。宋老，我留一张名片在您的桌子上。啊。如果您改变主意了，请第一顺位联系我。嗯。有急事找您，尽量说吧。什么事儿？我今天去找宋城了。找他干嘛呀？我得到一个消息，他要出售自己手里的股份，我想替你拿下来。你看，你又不跟我商量一下，自作主张。宋城怎么可能卖他的股份呢？可我在宋城的工作室里见到了顾新言的图纸，虽然上面并没有他的签名，但我认得那种风格，那一定是他的。这能说明什么呀？我怀疑琉璃钻的事情是他跟宋城联合设的局。我想把这件事情告诉李卓然，这样一来他就不会再那么推崇这位顾总监了，而顾新言在琉璃钻的事情上也就不会跟你的遗忘打擂。在东城，这个一直跟你对着干的女人，自然而然就会被踢出局。不行啊！为什么？你不要问为什么，而且今后你也不要再为难顾星言。不是，这到底为什么呀？哎，你要知道，顾星言一直是李卓然手里一枚重要的棋子。如果我们在这个时候心慈手软，我们很有可能满盘失利。而且。在琉璃钻这件事情上，我有点心急了。我觉得李卓然应该不会再像以前那么信任我了。如果一旦失去他的信任，那么出局的那个人很有可能是我。哎呀，你一天到晚胡思乱想什么呀？你出什么局呀？啊，有我在呢，你出什么局呀？不是，你一点都不关心我的想法吗？我怎么不关心你？我一直拿你当妹妹看待。谁要你拿我当妹妹看待了？我要的是你对一个女人的关心，就像你对顾星言那样。
我告诉你，女人的直觉很准的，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你们说，这董事长的钦差大臣亲自来主持会议，为什么呢？你看我干嘛？连你这包打听都不知道的事儿，我能知道吗？也是啊。大家好，今天我们开的这个会，主要是有一个人事任命要向大家公布。鉴于目前财务部总监王婉东被停职，经公司商议决定，任命 Jacky 为财务部副总监，管理东城日常的财务工作，并全权负责 DNZ 工作室的财务工作。下面，就让我们恭喜新任总监 Jacky 吧。欣然，你别生气好吗？我这不是生气，我这是很惊奇。林哲，你现在这么大的事儿，你都不跟我说了？我不跟你说，不是怕你阻止我吗？啊？李卓然找我谈话了，说要重用我。你想想，他怎么可能重用一个职场小白呢？所以我就答应了。我想看看他下一步走什么棋啊。你还记不记得我当初建立工作室的时候，你说什么？你说你怕我招了李卓然的道，那你现在不是招了他的道了吗？我知道你担心我，关心我，但是你放心，我会保护好你的，也会照顾好我自己的。也没什么特别的事，就是想过来看看你。琉璃钻发布会的事辛苦你了。我倒没什么，只是觉得这个宋城太贪心了。我事先并不知道他会把琉璃钻的授权同时给了你和林毅。你对这个宋城了解吗？啊，我之前知道他，但是没见过面。之前呢，顾欣妍在做海棠花切割钻的时候有一些耳闻。这个宋城让人难以琢磨。行，你先忙吧，我回去了。董事长慢走。嗯。今天开这个会，主要是想具体商量一下琉璃钻使用权的问题。那我先说一下吧，我这人不喜欢隐瞒我自己的观点，我觉得这么做对董事长不公平。董事长花了2%的股份啊，买回了这个琉璃钻的使用权，但是那所谓的工艺大师，他却分别签售给了两个人，大家都是东城人，不可能自己人跟自己人抢生意吧？所以我觉得最公平的办法是，这个使用权还是归一个人，那就是董事长。那你也别忘了，目前呢，只有以旺才是最赚钱的品牌。如果不把琉璃钻的工艺投入到以旺，那东城受损失，我们大家都受损失。是。所以我让新任的财务部副总监做了一个大概的统计，咱们还是以销售额和利润率说话吧。各位董事，以目前的统计表来看，如果 DNZ 工作室和以万品牌同时开发以琉璃钻工艺为主打的产品，那么从宣传、制作、人工成本上，就是独家开发的2.7倍，但是利润增长却不到30%。那么少，平时都是100%以上。董事长，我们再去沟通一下。
去我办公室吧。